新的一天，新的开始。今天我这个二把刀有幸和大师傅一起拆台马头雕，驾车开始吧。配重、钢丝绳、卡环都给挂上。除臂，先把马头机的前手臂架给拆掉。这个架子我这头吊起来有10对，放地上，摘掉配重，收车挪位置。此时大钩还是3倍率，等一下吊主机的时候要多穿几道绳子了。车子架好，大臂扬起来，出个1节臂，先把后面的小配重给吊下来。这小配重足足有16吨重，换个地方放。本来是想倒个倍率，可是上面有东西要先雕一下。上面这个3脚架雕下来，就马上要雕这个大主机了。来看看大师傅放倒东西的方式。镜头拉近，大师傅放倒东西就是稳啊！准备收1节臂，换个7倍率。打臂趴下来，下去穿绳绳。1、2、3呀，3、2、1。1、2、3呀，3、2、1。来，大师傅们看看我这绳子穿的对不对？主机有70多吨重，第1节臂收下来，换一个重型臂工况，大钩子落下来，钢丝绳挂上。对面车子还需要加几块配重，此时的它钩子还是2倍率，等一下它也要倒个倍率。主机着地，旁边还有个新的主机需要吊上去，吊车还需要往前面开一点。车子架好，右转，准备吊第2台。By order of the Peaky Blinders.感谢你的耐心观看，再见了，下期。